说日出东方一点红，秦琼打马过山东，坐下一匹黄骠马，五湖四海望英雄。秦通六国访伊尹，文王渭水访太公，张良背剑访韩信，刘备关张访卧龙。好，说这么一首定场诗啊，咱们是接演长篇评书《三国演义》，今儿说到第28回。刚才这首定场诗，咱们又找了一首带三国的定场诗。嗯，哎，从黄脸儿，从秦二哥说起。嗯，最后落的刘备、关张访卧龙。嗯，卧龙岗访诸葛亮。前面甭管是访伊尹，是访太公，是访韩信，到最后访卧龙，都是访当世之大贤。嗯，诸葛亮未出茅庐之三分天下，运筹帷幄之中决胜千里之外。诸葛亮出来之前，刘备什么样？倒霉到家了。天地如此之大，上无片瓦遮身，下无立锥之地，往地上这土里边啪插一锥子，就这么点地儿都没有。嗯，倒霉到家了。嗯，是吧？到后边弃新野走樊城，拜当阳奔夏口，有了诸葛亮之后，先取荆州为家，后取两川，西川东川，奠定三分的基业。是，哎，所以未遇卧龙之前，刘备惨透了，惨透了的惨透了，惨的头儿，就今儿这回书，是吧？咱们前边说到哪儿？陶公祖三让徐州，徐州城让给刘备，本来刘备是自领徐州牧。好，吕布恃穷来投，刘备把吕布安排的小沛。刘备出去一打袁术，这边张飞喝多了，酒后鞭打士卒，把曹豹给打了。曹豹呢是吕布老丈人，银夜之间连结吕布，吕布就夜袭徐州，就把徐州给抢了。嗯，等刘备打了败仗，吕布把刘备给薅回来，哎，把刘备给迎接回来，是吧？嗯，说呀，你别到处跑了，你还回来，回来是回来，怎么样呢？你呢，上小沛给我待着。本来刘备在徐州，吕布是客，刘备是主，吕布居小沛。好，到后来吕布占徐州，刘备上小沛，变成吕布是主，刘备是客。嗯，这冤枉冤大了。是啊，你说刘备不搓火，七尺男儿往这儿一站，泥人有个土性，刘备帝使之胄，总揽英雄，思贤若渴，刘备没点这个火气不可能。但刘备再有火气怎么样？刘备不能发作。嗯，刘备这个难大了，难一难在啊，自己跟自己较劲，自己得调整自己心态，让自个儿给平复下来。嗯，难的二在哪儿呢？明明自个儿心里恨，是，明明我恨透了，我在关张二弟面前我还不能露。哎，我知道我这俩弟弟嫉恶如仇，性如烈火，我这疼，我要这火一出来，这俩弟弟当时就得跟吕布玩命。嗯，我们就这点人，是吧？将指关张，兵不过数千，我跟吕布打，我跟吕布打得过吗？我打不过他。哎，所以呢，不但自己得压着自个儿的火，我还得帮这关张二弟调整心态，我还得啊按摩他们，还得在关张面前说吕布的好话。您看《三国演义》原文里边，刘备说吕布那么多好话，那都是说给关张听的。哎，最后吕布让刘备居小沛，张飞生气，关羽生气，刘备说什么？说人不可与命争也，且屈身守分就以待天时。这话太难了，太苦了。但是这是刘备必须得跟关张二弟说的话。嗯，刘备不容易，不容易是不容易，您还没听到这回，您要听到今儿这回，那是不容易里边的不容易。是，书接上文，上回书啊，
咱们说到小霸王是坐领江东，咱们说了三回，嗯，终于江东孙氏怎么起的这一番基业，咱们给说完了。嗯，哎，小霸王占住江东，派人找淮南袁术，哎，说我这个现在那有地儿有兵有粮啊，嗯，我把兵还给你，不找你借了3000兵吗？你把玉玺还给我。袁术一听，袁术气坏了，哎，啊，大胆，胆大，嗯，啊，大胆包天，痴心妄想，嗯，玉玺给了我，嗯，你还想要回去？嗯，这玩意儿不做梦吗？啊，哪能够啊？召集手下30多位文武义士，哎，说孙策借了我的兵马，在江东起事，哎，现如今就占住江东，不思回报，反而啊派人来索要玉玺，这深为可恨，吾欲起兵伐之，诸公以为如何？有长史杨大将就说了不可，说孙策呀心定江东，兵精粮足，民心归附，又今三江之险，就虎视中原啊，嗯，此时不可强攻。哎，袁术说呢，咱不打孙策咱怎么着呢？杨大将说呀，说不如啊先取小沛，是攻打刘备。刘备上回啊仗着说皇上给个圣旨起兵敢打咱们，是吧，哎，被咱们纪灵将军给打退了。咱们啊先取小沛，把刘备给灭了，取完小沛咱们取徐州，把徐州拿下来，哎，咱们从淮南到徐州地面就连成一片，虎视江东，这时候派兵马过长江就袭取江东，就顺流而下，一鼓可定。嗯，袁术说的有道理啊。嗯，哎，那咱们起兵，哎，主公先不忙起兵。嗯，怎么呢？说这个您现在要是打小沛啊，您打刘备啊，那吕布虎踞徐州，和刘备成犄角相援之势，吕布必然是起兵相救。吕布这么一救刘备，咱可就不好打了。所以啊，哎，咱先得破解这吕布和刘备这结盟，分而图之，先破刘备，就再取吕布，大事可定。嗯，哦，那么一攻之言，咱们怎么破解这吕布和这个刘备这俩人这个结盟呢？嗯，主公，上回您蒙人家吕布来着。嗨，我蒙他来着吗？嗯，您看，您都忘了。哎，刘备在须臾那儿是吧？跟咱们两军相聚。哎，吕布袭取了徐州，当时您跟吕布怎么说的来着？您派人过去跟吕布说，让他起兵袭刘备之后，你我是两面夹攻，大破刘备。您许人家什么？您许了人家吕布粮草50000斛，战马500匹，金银10000两，彩缎1000匹，都是您许给吕布的。后来人家吕布派大将高顺就袭刘备之后，跟咱们纪灵将军就两路夹攻刘备，刘备大败而逃。嗯，哎，后来这个高顺将军啊和咱们纪灵将军一见面，人家就要了，说您许给我家主公，许给我家吕将军这些个钱财粮草金银彩缎哪儿去呢？嗯，回来跟您一说，您说不给呀。哎，您说虽然啊吕布你起了兵了，嗯，可是啊也没把刘备给逮着啊，没逮着啊，嗯，是不是？什么时候逮着我什么时候给你。嗯，这人家吕布就生气了呀，哎，自此便与我不睦，打那儿就不跟他们好了。哦，哎呀，袁术一听还有这事儿，确实是我干的啊，听着就像是我干的。嗯，那么依长史之言，咱们现在当如何是好呢？杨大将说，咱们现在啊，您再派使臣就前往徐州面见吕布，说上回那些东西啊，哎，后来啊确实是啊，哎，一马虎。嗯，
哎，两边这个使臣这么一跑啊，没对明白，你知道吧？刘备呢也确实是没逮着，嗯，所以呢，这个那么多粮饷、马匹、金银彩缎的就没给。哎，哎，这日子长了呢，您想起这回事儿来了，您心里边觉得过意不去，这一回呢，您就送吕布军粮200,000斛，嗯，送他200,000斛，嗯，吕布必然欣喜。他拿了咱们的军粮，所谓吃咱们的嘴短，拿咱们的手短。嗯，吕布一收这军粮，咱立刻起兵攻伐小沛。他好意思去救这刘备吗？他好意思跟咱打吗？嗯，咱这样就破了刘备和吕布这两军的结盟了。哎，哎呀，长史果然是妙计。哎，那就派下一人。随派参军韩胤，哎，这个带着这军粮200,000斛，同时带了一封袁术、袁公路的信。嗯，自淮南寿春出来，就够奔徐州面见吕布。嗯，哎，吕布一听，怎么着，袁术那边来人了啊？嗯，请韩胤进来，一看。袁术这书信上边这么一写，上边马虎了，哎，前番马虎了，这回啊给您送来200,000斛军粮，哎，公路百拜，哎，愿与吕将军啊，哎，咱们是结同盟好，哎，三国演义原文上写了，说不一见甚喜，嘿，一看高兴了，倍儿高兴。哎，好，这个毛丕三国，嗯，毛东光先生批到这儿，哎，说这个吕布啊，嗯，给吕布12个字，哎，说赖物变怒，见物变喜，真如小儿。嗯，就说这吕布啊，人家赖你个东西，不给了，不给了，嘿，急眼了，生气，我揍你。讨厌，说好了不给我揍你，哎，到第二天来来给你给你了给你了给你玩去吧，哎，哎，叔叔你真好，哎，是不是？嗯，真如小儿，他不想想昨儿为什么不给，今天为什么给你，是吧？嗯，给小孩呢，你给个玩具，图个小孩高兴，哎，这是什么？嗯，这是一路路的诸侯就争衡天下。天底下哪有白吃的午餐啊？啊，上回说的东西为什么不给？这回为什么凭空送来200,000斛军粮？吕布不琢磨着，不考虑着，一看见甚喜，倍儿高兴，嘿，太好了，白给200,000斛军粮。嗯，各位，还是应咱们就一直以来说三国批那4个字，就水平太低，是不是？哎，各方面水平太低，是不是？哎，这个。政治水平太低，嗯，见识水平太低，嗯，判断水平太低，嗯，血压水平太低，嗨，连血压都低了，嗯，哎，所以一直咱们说三国呀，哎，咱们就是说着三国，咱们品三国，为什么最后这个曹刘孙就是这三家城市，咱们说下来。那就是天下的雄主，这仨人成就有他们仨人成的原因。嗯，您看咱们一边说一边批，曹操也好，刘备也好，孙权也好，咱们挑大拇哥，世间的雄主，人家就是有人家过人的地方。你再看这天下的诸侯，碌碌无为之辈，搁在你身边各丁各的，如果他无兵无将，他不算个什么。嗯，他不行，他就是有他不行的缘由。所以说这个水平太低，哎，这个咱们上回啊，我记得，说到类似的评语，嗯，这个毛宗刚先生啊，评类似的评语，说真如两小儿一般，嗯，哎，是什么时候呢？那还是何进无谋，钟贵乱凉州，董卓居朝堂，是吧？哎，这个何进。为了对付十常侍，何进为了对付太监，宫里边这10个太监，嗯，
天下兵马大将军，总督兵马，坐下拥兵数十万，为了对付宫里边这十个太监，请西凉董卓进关，请董卓到洛阳擒王，才酿就了天下的大乱，是吧？这个谁呢？这帮太监呢？这帮太监一听说何进请董卓进关，那不行，我得宰你。嗨，给何进骗进来，在清锁门。哎，这个太监手底下养的刀斧手给何进围起来，手起刀落，咔嚓一刀，何进人头切下。一滴了何进这发髻，顺着宫墙蹭扔出去了，何进的人头在此，是不是？哎，他就不考虑外边都是何进的兵马，您宫里就这十位太监在养这个一二百刀斧手，您这把何进的脑袋扔出去，外边何进的兵马就冲进宫来，外边曹操和袁绍都等着呢。哎，带铁甲军冲进宫来，就你们这些位太监，你们受得了受不了？你们盯得住盯不住？是，说他根本不考虑，所以何进也不考虑，是太监也不考虑，两边完全不考虑，一不考虑对手，二不考虑策略，三不考虑后果。咱们当时说了，真如两小儿打架一般，俩小孩是不是？哎，这个啪给了一大嘴巴，他也不管；那个急了，啪给一大嘴巴，哎，是吧？要是有人打我儿子，啪给我儿子一大嘴巴，他也不管我是不是在后边站着呢。是，他考虑不到那个，不管那个，不管那套，是不是？是。哎，所以呢，还是那句话，就水平太低，哎，不在这一时一事。也不在他眼下拥兵多少，哎，而是这个人的见识和水平，成败皆有因果。哎，这个吕布高兴了，啊，跟韩胤说呀，好啊，啊，感谢公路兄啊，感谢你家主公，哎，自此愿与公路兄就结为盟好，哎，赶紧是回复你家主公。韩胤高兴，接了吕布的书信，自回淮南寿春就面见袁术，跟袁术这么一说，吕布高高兴兴，二十万斛军粮就收了，前面那回事忘了，没有了。嗨，前面没给没关系，这回一给倍儿高兴，说了愿与我永结盟好，哎，称我主公公路兄，叫您大哥了。袁术一听，行了啊，这回这个长史杨大将这计已经成一半了啊，吕布跟刘备这结盟咱们已经算给他破解了啊，命大将纪灵就拥兵十万，雷布陈兰为副将，领十万兵出寿春，就杀往小沛而来。兵马一动是地晃山摇啊，十万兵遮天蔽日，浩浩荡荡，自寿春就直扑小沛。那刘备有个不知道的，早有流星探马就报入小沛，告诉刘备大事不好，主公淮南袁术命大将纪灵是领兵十万就前来袭我小沛，杀过来了。哎呀，刘备一听，多少人？十万。这时候小沛城内刘备有多少兵呢？各位，五千。更兼什么？小沛啊，小城啊，本来就城小，城墙一矮，哎，这城墙也薄，城里边这个应用的防御之物，灰瓶炮子、滚雷石、弓箭准备的也不够多，如何抵御袁术十万雄兵啊？刘备做哑话了，这怎么办啊？没法说和呀。前边我刚奉汉献帝，当然了，那是曹操来的圣旨，是不是？但是英明是献帝来的圣旨，刚奉献帝之命上淮南打过人家袁术啊，啊，这会儿我战败了，我实力不灵，人家杀过来了，啊，这咋办？如何抵挡？危今之际呀，二位贤弟，
把关张叫到边上，二位贤弟，我看啊，就只有求救于徐州吕布，咱们只有啊求吕布救命。哎，哼，大哥，吕布豺狼之辈，就焉能救我？嗯，张飞这辈子甭提吕布，提吕布没好词儿啊。吕布这玩意儿啊，把咱徐州都占了，他能救救咱们？嗯啊，哎，三弟呀、啊。昔日吕布势穷前来投我，我也算对他有恩啊！啊，何况让咱们驻扎在小沛，你看我崩出半个布字没有？人心都是肉长的，这回咱们好好求求他。况且啊，咱们和徐州是成犄角之势，就互为唇齿。如果说袁术的兵马破了咱们，吕布后边也不好办。为今之计是只有求救于吕布。哼！张飞不管那套，张飞一转身迈大步腾腾腾出去了。哎，你爱求他你求他，反正我不求。嗯。刘备回的这个帅案之前，哎，研得了墨，添饱了笔，把信铺开了，就给吕布写了这么一封书信。各位，您看《三国演义》这部书，就咱们今天开头说刘备惨，那后边惨的地方有的是，多了去了。哎，再后来刘备在徐州，在下邳让曹操大兵破了，关云长保二家皇嫂入曹营，刘备单人独骑跑了，一度想抹脖子，到那份上孤穷一人无依无靠，就投的袁绍袁本初的帐下。你要说是穷，那那时候比现在还穷，那就一人一骑，俩弟弟都没了，都不知道哪儿去了，是吧？媳妇儿都不知道哪儿去了，咋弄？没法弄。你要说现在手底下骑马还有关张二弟，人虽然不多，还有5000兵，哎，所以势穷那时候更穷。嗯，但要说惨，但要说姿态之低，您就听今天刘备拿起笔来就给吕布就写了这么一封信。这封信写的是说，福自将军垂念，令备与小沛容身，实拜云天之德。今袁术欲报私仇，纪灵领雄兵到县，是王在旦夕，非将军不能救也。愿提一缕之师以解备之道悬，则我等幸甚。您要不是看原文，我都不敢相信这话是刘备写出来。嗯，明明是吕奉先夺了他的城池，明明是吕奉先是反客为主，占据徐州，把我们轰到小沛来了。嗯，啊，您得说福自将军垂念，令备与小沛容身，实拜云天之德。您的恩情，天高地阔，云天一般。嗯，啊，您对我的恩比海深。哎，唱上了。海深倒比虾仁贵，虾仁40买1斤。嗯，是不是？您对我恩情太好，今王在旦夕，就非将军不能救，愿提一缕之师以解备之道悬，求你了。拿今天的话说，就差跪下叫爸爸了。则我等兄弟幸甚。这信写到了家了，各位。是。写完了这封信，拿起来看了看，说实在的，写完自己都不忍心看第二遍。嗨，都不敢相信是自个儿写的。我刘备，你别看刘备势穷，刘备有云天之志，嗯，是吧？要仿效高祖刘邦，光武中兴，要扶助大汉，成一朝人王地主。今儿我写这么一封信，
吕布豺狼之辈他不知道吗？跪下求吕布啊，心里头滴血呀。但人在矮檐下就不能不低头，我怎么办啊？叫出来孙乾，孙乾公友，你把这封信别打开，哎，我怕你看完恶心。你把这封信拿到徐州，就送与吕布，是速去速回。孙乾、孙公又也听说了，知道军情紧急，赶紧是打马扬鞭，揣着这封信是直抵徐州。吕布一听说孙乾来了，就知道给刘备送信来了。打开这信这么一看，呵，吕布就这样，嗯，痛快了，嘿，啊，嗯，刘备呀，是不是？嗯，啊，天底下一说刘备，甭管这人，哎，地盘大不大，兵将多不多，各丁各的都挑大拇哥，总揽英雄思贤若渴，有仁义之名，是，老百姓都说他好，嗯，外加他姓刘，嗯，啊，一个姓刘的。今天跪在地上这么求我，求我吕布，哎呀，心里边倍儿痛快。嗯，啊，跟陈公一商量，嘿，公台呀，你来看刘备写的这封信，在这里你来看一看。嗯，哎，咱们怎么着啊？陈公一看，将军，您意下如何呀？嗯，吕布说呀，以我之见，我等与刘备是结为唇齿。唇亡则齿寒，哎，吕布这会儿明白了，哎，你看见没有？嗯，哎，这袁术起兵一攻刘备，他把刘备一拿下呀，后边不定怎么着，我看刘备得救。嗯，哎，陈宫一听，嚯，将军，士别三日当刮目相看，没想到您还有这么明白的时候。嗯，啊，得救啊，以救以救，那是得救。嗯，哎。这可是有意见呀，将军，说怎么着呢？说前些天袁术不是刚派人送来200,000斛军粮吗？您不收了吗？哎，跟那没有关系，嗨，没关系，像话吗？还有这个啊？你说这个这人，哎，忘性大不大？哎，装傻充愣，嗯，你知道吗？我天底下我最恨的就是这样的人，你知道吗？送礼收礼，这不可怕。你说最可气的就是收完礼不干事儿，不办事儿，真的，哎，各位，真的啊，各位，就是各位生活当中是不是都碰到过这样的人？最讨厌这样的，是不是？哎，您说我给人送礼，嗯，说实在的，当今之事，咱们又活在中国，啊，哎，在咱们这个古老的这个文化熏陶之下，嗯，是吧？有点什么事儿，咱们走个门子，嗯，送个礼，家常便饭，是司空见惯，行个方便，干嘛都得找点关系。中国人就来这套，对，是不是？最近我们家孩子闹病，嗯，是不是？这个，尤其儿子咳嗽的厉害，嗯，小时候闺女身体也不好，嗯，好，跟各位说，就北京的医院我就汤平了，嗯，真的，哎，那我这是汤出来的关系，是说实在的，哎，到哪儿人家医生。好，那排几个小时过去，医生有认识我的，赶紧跟人认识认识。嗯，哎，日后就都是关系了。哎，不夸张的讲，现在北京市的医疗口我算躺平了。哎，我看出来了。所以这两天儿子闺女再闹病，这两天真的儿子闹病。嗯，哎，咳嗽的厉害。嗯，哎呀，晚上咳得睡不着觉，肺都快飞出来了，我听着这心疼。哎，得亏咱们呀，这个医疗口啊，哎，咱们还有帮朋友，哎，是不是？哎，到今天早上起来，我儿子杨核桃刚刚看着有点好转，今天精神也好点了，哎，也能溜达了，哎，也能喝点这个，喝点稀粥啊，嗯，哎什么的，哎，咱们不就吃这个吗？中国人是吧？平时跟人家吃个饭，咱们维护一下，嗯，哎，这个送个礼这很正常，嗯，是吧？送了礼，您收礼是这样，收了礼，咱有江湖规矩，收礼您就办事儿。您可以不收，不收也没事，不收，嗯，咱们假正经，别，咱们真正经，嗯，是吧？我真正经，嗯，哎，我这人就是按规矩办事，嗯，别来这套，嗯，是吧？不收也可以，嗯，就怕那个收完呢，他不干事儿，
是因为人家一收呢，您就认为他收了他就会干这事儿，对，是吧？我拿人钱财，我与人消灾嘛，对吧？哎，结果收完不干事儿，是吧？今天收完了，明天一说这事儿，哎，一说这事儿，叭一拍桌子，不行，哎呦，不行，不行，昨天，你看他那意思，昨天上您家，这礼您不是昨天，昨天。昨天跟今天有什么关系？哎，吕布现在就这套啊！哎，您不是收了员工路20万胡军粮吗？嗯，跟这事儿有关系吗？嗨，啊，跟这有什么关系？哎，我有一法，公台无忧啊！我有一法可解这二家之争斗，就全凭天意，令二家就无以怪我。我让他们俩呀都没说的。嗯，哟，陈宫一听，怎么着，将军，您还有个词儿哦？啊，吕将军，我跟您日子口可不短了，头一回听说您有个词儿啊，您能有个计谋啊？愿听凭天意，什么天意？吕布可不说，陈宫也不知道，蒙着听。嗯，哎，你甭管了。好，这边计议已定，咱们。花开两朵，各表一枝。再说回来，就纪灵统领10万大军，加上两员副将雷布、陈兰，哎，出淮南就兵抵小沛的东南。嗯，10万兵就列下了连营啊，遮天蔽日啊。嗯，好，远处一看，这吓人啊。嗯，《三国演义》原文上写16个字。说昼列旌旗遮映山川，夜射火鼓就震明天地。好家伙，白天你一瞅，旌旗飘摆，袖带高扬，遮映山川，遮天蔽日，连山都挡上了。到晚上夜射火鼓，灯火通明，咚咚咚咚咚，将士跟这敲着鼓，震明天地。这火把一举起来，亮子油松照如薄昼的相仿，好恐怖，好大的阵势啊！嗯，啊，刘玄德在小沛城头之上，就眼望东南，心下就不免甚寒啊！一股股的寒意，好家伙，10万人彻底连天，那连营结的一眼就望不到头。我这城才多高啊，是啊，我这城里边才5000人，刘备没辙呀。嗯，刘备不能等着纪灵攻城，嗯，攻城没法打，防不了，小沛城池又不高，城墙又不厚，哎，城里边啊这个防御之物又不够多，刘备硬着头皮就这5000兵自出南门，就在这南门以外也列下营盘，我就5000兵，我也列个营盘。人家那边隔着，哎，2里地就10万兵，嗯，多么的雄壮！哎，所以这书说到这儿，说实在，您听着真有意思。那刘备惨成什么样？对面是谁？袁术、袁公路，啊，虎踞淮南，兵精粮足啊，嗯。啊，手下那么多谋士，那么多的上将，那么多钱，那么多兵，他到最后他为什么不行啊？真的，嗯，哎，你说在那个时候，如果说有人要投靠这个主公，啊，在那时那刻，你说他投刘备啊，你说他投袁术啊，我想99%的人都得归附袁术，他势力在哪儿啊？所以啊。真的，这个咱们为什么说三国呢？为什么我喜欢三国？哎，说三国必要品三国，必得品人生，就是一部人生的戏呀。说三国，您就品这人间的百态。说到这儿，您就看这袁术、袁公路，就告诉您一道理，就千万别迷信。袁术地儿大不大，兵多不多啊？看着渗人不渗人。啊，眼看他起高楼，到将来就眼看他楼塌了。他决策者不行，水平太低，地儿再大，兵再多，不足为惧，必然他就成不了事。
但是咱们这是看的三国，咱们是上帝视角，是不是真的？人家罗贯中先生写下来了，上帝视角，咱们是读者，一看也知道这人命运了，也知道这人的性格，袁术的性格这部书里写着，哎，曹操给你说，孙策给你说，您在人世之间，比如说您要去这公司，您要去那公司，这集团那集团，这儿一老大那儿一老大，您跟哪个老大，对不住，可没有一本书在这儿把他性格写出来，把他成败写出来让你看，您可没有上帝视角，只能靠您自个儿品，哎，只能靠您和他的结交，您和他的接触，您看看这人行不行，您要觉得他不行，第一他人不行，人格不行，性格不行，第二，哎，他这个方向不行，就是他这个生意或者他这个事业，比如说您一看就没有盈利模式，您就知道他这是一骗局，窃国者诸侯，是他窃的再大，哎，他也是蒙事，将来必有一天他要败亡，对吧？在如此纷乱的世界之中啊，您定下心来，您有一双慧眼，您好好分辨，哎，他这个事儿他行不行？这事儿不容易，各位，很多时候你就容易被眼前的这个幻象所迷惑，是不是？东四环边上巴黎一大高楼，厉害不厉害？副总裁好几十个，厉害不厉害？是吧？上市一股好几百，厉害不厉害？咔嚓，该塌也得塌，该去美国也得去美国，该造车也得造车，你知道吗？嗯，你知道吗？是不是？嗯，哎哎，就是这个道理，就是这个道理。所以咱们真的这说三国品三国的乐趣就在于品人生，是。哎，只有品到这儿您才有意思，只要咱就三国说三国，那没有这么大的意思，嗯，是不是？前两天我正好跟一朋友聊天，哦，跟我说这个行子里边的事儿啊，圈里边的事儿啊，哎，这个然后呢，他呢就说了我们这个圈里边呢，嗯，就是一个比较大的这个公司的吧，嗯，哎，这个领导，嗯，哎，说他怎么着怎么着，嗯，哎，就是讨论说他将来做这个事儿他能不能起来，嗯，哎，这个他在微信上问我，嗯，哎，我就给他回了四个字儿，嗯，哎，我说淮南袁术，我给他回四个字儿，我说淮南袁术，人家未必知道，对对，他呢就是他人家不是熟读三国之人，嗯，你知道吗？他有点蒙圈。嗯，那意思，杨老师，您这个是什么意思啊？淮南袁术，还往明示是吧？哎，淮南袁术这是什么意思？冢中枯骨，狼子野心，嘿，是不是？嗯，他成不了事。你别看他现在地盘再大，他势力再大，嗯，他不行，狼子野心。哎，人都有野心，哎，怎么区分合理的野心和狼子野心呢？嗯。就是大家都不接受你的时候，你非要干这个。你手里拿了玉玺，你拿了玉玺，你以为你成天命，你就一朝人亡地主，你就当皇帝了吗？那时候人心皆思汉，没有真正归附你，对不对？孙坚拿玉玺想藏玉玺，不就死在玉玺上了吗？嗯，对不对？袁术不是抱着玉玺吗？最后也抱着玉玺完了，都死在玉玺上。啊，你想称一朝人王地主，你想当皇上，那时候天下不接受你，人家曹操就明白，挟天子以令诸侯，曹操想不想当皇上？曹操跟手底下这些文武群臣讨论过多少回要不要篡汉自立，到最后曹操说人心尚且思汉，我不能够，如果有一天有人当皇上，也是我儿子，也不是我。曹操明白人，曹操有没有野心？有野心，曹操就有策略，曹操就有判断，曹操就水平高。哎，袁术就水平太低。那说到这儿，纪灵十万大兵就扎下营寨，就屯于小沛的东南。刚才咱们说了，刘备没辙，刘备也带五千兵出城，也扎下营寨。啊，刘备梗着脖子，硬着头皮出城。
刘备跟这一扎营，纪灵呢跟这雷布陈兰这么一讨论，咱怎么打呀？别废话，挥军掩杀过去，十万打五千，说什么策略？需要策略吗？仨人正跟这商量呢，突然间腾腾腾，有小校就奔进虎帐报纪灵将军大事不好。何事惊慌啊？说探马来报，说徐州吕布自提人马出徐州，就兵至小沛，在小沛的西南就扎下了营盘，和刘备这营盘就互为犄角之势。咱在东南，嗯，吕布兵在西南就扎下了营盘，吕布提兵到了啊。纪灵一听，怎么茬？嗯，您不是收了二十万斛粮食了吗？啊，怎么提兵出来了？我这打刘备跟您有什么关系啊？是，啊，收钱不办事儿，像话吗？要不然您甭收，啊，收了你装傻。嗯，好。纪灵赶紧给吕布写一封信。哎，嗯，《三国演义》原文上没写这信怎么写的，哎，但是呢，写了四个字，说纪灵给吕布写封信，说责其无信。哦，就是责备吕布怎么可以没有信用。嗯，你怎么可以收了礼不办事儿。嗯，责其无信，你看多有意思。嗯，啊，纪灵袁术的人责吕布无信，就前些日子许吕布那个粮草五万斛，马五百匹，金银彩缎，完了不给人家了。嗯，吕布骂街无信。嗯，无信小人啊，无信之辈，说话不算话，说话不算话。好，这回改改这边了，这边冲着吕布，你无信之人。嗨，好啊，你说许州官放火，不许百姓点灯，你知道吗？哎，我无信的时候可以啊，我不给你可以，你不行，你无信骂街。嗯，好，双标啊，人都是这样，你知道吧？人都是这样，都是宽以待己，是严以待人。嗨。哎，许我胡来，不许你诬信。嗯，这吕布收着这个纪灵的信了。陈宫问吕布啊，温侯，你看人家是啊，人家写信来，人说的对呀、啊。哎，那怎么茬啊？咱们，嗯，吕布还是那句话呀，还是那句话。哎，说这个，我呀，公台不要慌，哎，我自有法解这两家之急，全凭天意，让这两家都不能怪我。吕布就提笔各写一封信，一封信送的刘备的军营，一封信就送的纪灵的军营。嗯，哎，咱们放下纪灵这边，就先说刘备。刘备接着信了，哎，一看说吕布啊，邀我过营饮宴，上他的营里边饮宴去。嗯，跟关张二弟商量。嗯，吕布让咱去。关羽张飞啪一拍桌子，大哥不能去啊。是，还是那句话，吕布豺狼之辈，必生一心啊。嗯，啊，咱真不能去啊。哎，刘备说，我料温侯必不害我。《三国演义》原文，各位这听着您就听着惨。嗯，我料温侯必不害我，真的啊！就这话从刘备嘴里说出来，那人刚夺了他的徐州，刘备嘴里说出这个话，您就咂摸这里边的味儿。这话就刚才咱说，就说给关张，尤其是说给三弟听的，嗯，是吧？哎，跟三弟只能说好听的，三弟，哎，我他不会算计咱们的，咱就这么说。是不是刘备心里边真心话呢？二弟三弟，大哥还有别的辙吗？不去不也是死吗？是。啊，咱去还有生的机会。不知道吕奉先葫芦里卖的什么药，毕竟我也给他写信求他了，言辞恳切，写到那份上了。嗯。啊，如果他为之感动，兴许难救咱们。如果咱们不去，一他不理咱们，
纪灵挥军掩杀过来，我等五千兵何以抵挡？二，好，他请咱，咱不去，他生气了，他要和纪灵合兵一处，将打一家一块打咱，咱不彻底完吗？是。二弟三弟，大哥想去吗？大哥不想去啊，咱不去，咱有活道吗？这话刘备都得摁心里，不跟关张说。哎，别废话了，去吧。关张一听既如此，哎，我等二人是必得保驾。刘关张就三人出得营盘，就来到吕布的营中。小校往里边这么一通禀，吕布迎出大门之外。哎，刘备赶紧是滚鞍下马，吕布迎过来，哈哈哈哈，使君呐，砰，一把抓住刘备的手腕子，携手揽腕，关张跟在后边，吕布拉着刘备往里边走，哎，往这虎帐当中走，一边走，吕布回头一看，刘备，使君呐，吾尽解公之位，他日得志，公不可相忘啊。刘备，今天我来干嘛来了？你给我写那信我都看了，我可来救你来了。吾今日来解公之危，到他日将来有一天你要得志了，你可别忘了我的恩情。这段写得好，哎，这段写得好。这段尤其您看的博门楼，您再回来就照应到这儿，回过头看这段妙。到笔书再回到这儿，博门楼上吕布也问刘备了。是不是大耳贼？你不记得辕门射戟之事了吗？最后急眼了，是不是？我救过你，你怎么给忘了？哎，所以和这儿就相为照应。罗贯中先生这儿写得好啊！刘备是一个劲儿的点头哈腰啊，是是是，温侯是是是啊。哎，吕布拉着刘备就到了帐中。哎，吕布自上座，刘备呢坐在右边。刘备往这儿一坐，哎，这个前边案子上面酒肉已经摆好了，嗯，哎，关张二弟就在刘备身后是扶剑而立，俩人往身后这么一站，哎，吕布坐定了，刘备心里虚啊，惊魂难定啊，嗯，啊，也不知道吕奉先葫芦里卖的什么药，请我到这大帐，咱是商量什么事儿啊，啊。等着吕布开口啊，听吕布的下文啊。哈哈哈哈哈哈，贤弟近日可好啊，托将军的福啊，我等在沛县是一向还好。哎，还好。哎呀，谁知道这袁术竟然派兵有十万之众前来攻打贤弟。以贤弟之意就如何抵挡啊？刘备一听，这咋抵挡？抵挡不了。权杖温侯啊，啊，还得靠你呀。嗯。吕布在这儿和刘备就一通的叙旧，就嘘寒问暖，没一句正经话。跟刘备在这儿这么一聊，没聊片刻，腾腾腾，虎帐之外就小校就进来了。朝上一搭弓，温侯，纪灵将军到。嘿啊！刘备一听，脸上颜色更变，怎么着？嗯，请我来，纪灵也来了。嗯，啊！刘备噌从这椅子上，就窜起来了。原文上写说，刘备离席就欲避之。嗯，关张二弟。各自这手就握在这剑板上了啊！吕布把这纪灵请来了，你这是要干嘛？你到底安的什么心？哎，贤弟，贤弟是不必惊疑，且坐不妨。哦，坐下，别动。嗯，跑你也跑不了。嗯，到我这儿了。别看关张厉害。嗯。说实在的，就你们仨一块儿上打我也不见得谁赢，嗨，是加上你们仨自个儿来的，我这外边全是兵将。嗯，贤弟请坐。嗯，话里边就带着劲。嗯，
刘备没辙呀，刘备都站起来了、嗯、刘备又坐那儿。刘备呢一坐那儿，就看这大帐之外，哎，这大帐之外，这大帐帘啊，帐帘啊，大伙儿看，哎，是这么分着的，嗯，是吧，这么分着的，哎，就人影晃动，腾腾腾，就看这人影，嗯，大将纪灵就守着一挑帘儿就要进帐。纪灵来了，哎，吕布这信也写到纪灵的营中了，请纪灵就过营议事。纪灵也不知道吕布葫芦里卖的什么药啊，但是纪灵心里想啊，吕布他既然收了我家主公200,000斛军粮，不能宰我吧，不能不利于我吧，是不是，既然请我过营议事，我便过营就看他如何的演讲。哎，纪灵呢就带了几个亲兵小校呢就过营来。下得马来说温侯在帐中等候，纪灵把这个坐下马交给小校，自己迈大步腾腾腾奔虎帐，奔虎帐往上这么一走，伸手这么一挑帘儿，这么一挑帘儿，哎，人没进去就露半张脸，就这么一瞅，因为他斜着进来的，哎，一挑帘视线啊，视线啊，往那边这么一斜，头一眼吕布都没看见，他先看见刘备了。哎，一挑帘啊，嘿，甭说刘备害怕，纪灵能不害怕吗？是，刘备跟里边坐着呢，最可气刘备后头关张二人还站着呢。啊，刘备在这儿呢。啊，纪灵这心里咯噔一下啊，什么情况啊？啊，这是备好了埋伏等我呢吧？又大事不妙啊！吕布要暗算于我，这一挑帘，咵嚓他就给放下了。这手是真快，帘这么往下一放，纪灵啪这一转身，分于他尾撩战群，噔噔噔一溜小跑就往下跑。哎，想上马就出营而去，不进来了。往下这么一跑，这帐门口有军士啊，哎，各持刀枪啊，哎，在这儿看守啊。一看纪灵将军上来挑帘的往下走，在后边喊纪灵将军，纪灵将军何处去。纪灵不管那套，你喊我，你喊我。纪灵也不答话，是往下就走。军士一喊，好，这吕布早就看见了。军士喊完，纪灵还往下走。这时候吕布已经迈步出虎帐，吕布腾腾腾就出来了。一看纪灵在前面走，有军士喊他，纪灵也不答话。吕布往前腾腾腾几大步，三步并作两步，眨眼之间就到了纪灵的身后，探背绑青书圆臂，砰一把就薅住了纪灵的脖领子。纪灵将军，你往何处去啊？啪这么一薅就往起这么一提，《三国演义》原文上说如提同志，就跟提小孩一样，哎，提一个7岁的顽童一般。纪灵就觉得呀，俩后脚跟就离了地了，让吕布就给薅去，哎！纪灵回头观瞧，一看吕布，好。吕布啊，面带冷笑，似笑似不的想笑。哎，把纪灵这么一薅起来，这么一转身，吧嗒，他又给放下了。纪灵浑身颤抖，体似筛糠啊！温侯，难道说你要杀俺纪灵不成？好，吕布出来都跟我动了手了，薅我脖领子。给我逮呀，逮回来，难道说你要杀我吗？非也。哎，吕布今天这玄虚玩的
不是。哦，纪灵一听，心搁一半，不杀我。那么说是要杀大耳贼，不杀我那就得杀他呀。是，亦非也。嗯，不是，那是要咋地呢？嗨，你又不杀我，又不杀他，这在干嘛呀？吕布说：“纪将军，你有所不知，我与玄德就亲如兄弟一般，今日此来就特来为玄德解围。”嗯，那你还是要杀我呀？嗯，你看这几圈，嗯，啊，你还是要宰我？哎，吾有此理，纪将军。哎，不，平生不好斗，只好解斗。纪灵没听懂啊，纪灵说你说的都是外语啊，这哪句跟哪句都不挨着呀，是啊，那温侯那便如何解斗啊？纪将军，且休要问来今日之事，就全凭天意，看见没有，还是天意，来，你与我进帐来，砰，一把薅住纪灵的这手腕子，说是携手揽腕，其实啊就跟薅死狗一样拖着纪灵，那吕布拖着纪灵往前走，纪灵不想往前走，纪灵俩腿迈不开地儿了，让吕布活活拖着就拖进大帐，把纪灵往这帐中心帮灯往这儿这一撒手，纪将军，吕布一伸手，刘备不是坐右边吗？左边还有个空座，有个空桌，桌上也摆好了酒肉了。纪将军请坐。吕布腾腾腾自己回身往自己这虎这个帅案后边一坐。纪灵一瞅，那我就坐吧。啊，我坐吧。往后一坐，纪灵抬眼看看吕布。刘备抬眼看看纪灵，纪灵抬眼看看刘备，刘备和纪灵俩人抬眼看看吕布。嗯，好，这俩费劲费大了，嗨，啊，嗯，谁也不知道干嘛呀。嗯，哎呀，吕布往这个帅案后边一坐，端起酒杯来看看纪灵，看看刘备。皮笑肉不笑。嗯，哎，来，使君，纪将军，今日到我营中，可谓贵客来访，你我满饮此杯，一饮而尽。嗯，好，刘备跟纪灵一看，喝吧，难，喝吧，喝完了看他说什么。吕布喝完这杯酒，酒杯往案子上这么一搁，嗯，二位，今日之事，两家就看在我吕布的份上，就全且罢兵。嗯，好，忒好。嗯，啊，没有铺垫，没有商量，你们俩看在我吕布的面子上，今天就给我罢兵。别打了，刘备是高兴的，谁想打呀？嗯，刘备默默无语啊。刘备说：“本来也不是我想打呀。嗯”刘备瞪俩大眼瞅着吕布，罢呀，嗯，啊，现在就罢。好，吕布这一说，纪灵不乐意了。嗯，哎呦，纪灵酒杯这一搁，温侯诧异。纪灵这潜台词什么呀？20万斛军粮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是，啊。温侯诧异，我奉主公之命领10万雄兵到此，专捉这大耳贼而来，就如何罢得？嗯，我带这么多兵将过来，人吃马喂，出淮南到沛县，这么多天过来啊，徒劳无功，你说让我罢兵我就罢兵，我追他来的，我逮他，嗯，如何罢得？好，
纪灵这话音刚落，吕布和刘备还没说话呢，就听刘备身后一声暴叫：“呀呀呸呀！”嗯，三爷喷了。嗯，大胆的纪灵，哼！我主公历史之咒金枝玉叶，焉是你这小人是如此的侮辱，休看你兵多，我等兄弟视之为草芥，如比那黄金百万如何？嗯，哼，我主公金枝玉叶，你敢说我主公，你敢说我大哥大耳泽？嗯，我兄弟三人讨黄金起的一出的身，你甭看你这点人，比得了百万黄金吗？三爷哇呀呀的暴叫，旁边啊还得说呀，二哥还是个冷静的人，是个正常人。哎，二哥还是个冷静人，赶紧一把就薅住了三爷啊！一得一得，我等且看温侯，且看吕将军如何驱除。如若不得罢兵，你我回营再厮杀未迟。嗯，咱们先看看吕布要干嘛。嗯，听听他的意思，是吧？你别着急啊。嗯，吕布一听，这关羽就是比张飞识人多了。嗨，啊，这黑脸贼，我早看他不顺眼了。我跟你说吧，嗯，吕布顺着关羽这话说：“哎，云长说的对。嗯，哎。”我请你两家前来议事，须不得让你两家动兵。我既然让你们来了，我就不能让你打起来。嗯，吕布话音刚落，纪灵不干啊。是，纪灵哪儿干啊？纪灵说：“吕将军差矣。”嗯，我领兵10万出得淮南，兵敌小沛，一路之上人吃马喂，都是挑费，兵马到此焉可不战啊？黑脸贼，你休出狂言啊！啊，你有多少兵将，我等立刻出营厮杀，你看我怕你何来？嗯，别人怕得你，我却不怕。哼，三爷这回报道了，三尸神暴跳，武陵豪气腾空，我纪灵你一个责人啊！你有胆子出得营去，你与你家张三爷战上100回合，看你家三爷不捅你300个透明窟窿。想当初你家三爷与我二哥大哥虎牢关前，是18镇诸侯如草芥，谁敢在你家三爷面前啊称他个是天下无敌，谁在三爷眼里我都不饶他。吕布在上边一听，这人要疯，你提我干嘛呀？你提什么虎牢关啊？嗯，你是不是要疯啊你？嗯，啊，疯起来你谁都打呀？我是来救你的呀！啊，吕布这还没来及说话呢，这边纪灵啪一拍桌子，纪灵站起来，苍啷啷啷啷，宝剑出鞘。你这黑探头，嗯，黑面泽，你我现在就出得营去啊！看这一番大战，我不要你个项上人头！走啊！苍啷啷，张飞把这宝剑也出来，走啊！现在就走，你我战上300回合。张飞这宝剑也抽出来，俩人各亮兵刃，两边就疯了。嗯，啊，好，头发都立起来了。就这时候，嗯，无可收拾。嗯，啊，再看吕布，吕奉先真急眼了，大帐之上岂容尔等聒噪啊！你们俩跟这儿你言我语，骂上衔接了。兵刃都抽出来，怎么着让你们干嘛来的？吕布啪不拍桌子吗？我也会啪帅案之上一拍，吕布往起一站，躺一蹬腿儿，面前这案子吱溜就滑出去了。嗯，吕布大喊一声：“阔脑啊，阔脑！”往前走这一步，刚
高喊一声取某的话起来，边上有俩小校腾腾腾就抬进来，这杆话杆方天戟，吕布是持戟在手，左手持定话杆方天戟，右手一掏脑后这雉鸡翎，砰，左手这画戟往地上这一戳呀，入土得有一寸多长。嗯，高喊一声尔等是休要多言，啪，吕布这一亮相，方天画戟往地上这一戳，原文上写的好，说纪灵刘备就尽皆失色，嗯，脸上没人色了，嗯，吕奉先急了，嗯，啊，方天戟戳地上了，坐下马掌中画杆方天戟，纵横天下无人能敌，吕布要真急了，嗯，啊，就这帮人拴一块，谁是他的对手？纪灵害怕呀，是，纪灵知道跟张飞打，其实我也不是对手，嗯，别说吕布急眼了，嗨，啊，刘备这边也虚啊，嗯，啊，张飞一瞅吕布真急眼了。啊，双眉倒竖，二目圆睁，眼角眉梢这突突直跳。张飞呀，嗯，张飞呀也不叫唤了。嗯，哼，张飞暗自是宝剑还侠。嘿，我先看看他要干嘛。也是明白人。哎，纪灵一瞅张飞宝剑还侠，纪灵也搁回来，插宝剑，哎，还侠。吕布左看看纪灵。又看看刘备，尔等随我来。吕布提着画杆方天戟往大帐外就走，看着纪灵这边，刘备带着关张出了大帐，各站在吕布的左右。吕布让小校说来，把我的画戟就戳在辕门。从吕布这中军帐往前看到辕门足有150步远，小校把画戟扛过去，就在那儿砰往地上这么一戳。嗯，吕布伸手一指纪将军，使君请看，从我这儿到辕门得有150步远。嗯，那位说了，说这个150步是多远？嗯，哎，这个一步啊，一步啊，嗯，哎，是多少尺？嗯，一尺呢？咱们前文讲过，一尺和现在是0.23米，是吧？嗯，哎，所以呢，这个刘备身长快8尺，是吧？嗯，关云长身长这个9尺5寸，是吧？哎，前两天说这个东吴的陈武身高7尺，1米61，嘿，是吧？这个一步呢，在周。一步是8尺，嗯，在秦一步是6尺，在汉一步是5尺，也就是一步是5个0.23米，也就是一步是1米15。我这数学怎么样？嘿，哎呀，一步是1米15，150步，我就算不明白了。哎，反正啊160-170米，是不是？嗯，哎，160-170米之外。吕布伸手一指，看我画戟已然是戳在了辕门，我今只在这帐前，我就沾弓搭箭，刃口填弦，我就一箭射去，这一箭要射穿我那方天画戟的小枝。各位，什么叫小枝？咱们讲过，方天画戟上两个耳子，是吧？没耳子，这就叫戈，是吧？这个带俩耳子，这就叫戟；4个耳子，这就叫幡。画戟俩耳子，这个耳子也叫小枝，边上出来这么一个月牙儿。哎，月牙儿呢？这月牙儿呢，跟这个戟尖之间呢，还有个缝隙。小枝在这儿。我这一箭要从这小枝的缝隙中穿过150步，160-170米。说实在的，没戴眼镜，人眼都看不清楚，看不清楚，看都看不清楚。嗯，啊，
就这么远。嗯，我这一箭射去，如凭天意，箭透晓之，二家就全且罢兵，你们就别打了。嗯，如果我射不中这小支，你二家各自回营，你们自己厮杀，我收兵回徐州，我不管你们了，你们随便打，二位给我吕布这个面子就一下如何？刘备一听，全凭温侯之意。刘备说着说，刘备心里虚啊，嗯，哪儿啊？啊，哪儿跟哪儿多远啊？您这一箭就力透晓之，这一箭，人说百步穿杨啊，一百步，您这150步一箭过去，您还能射中晓之啊？知道吕奉先坐下马方天画戟，天下无敌，您这神箭到这份上，我还真看不透啊！啊，苍天保佑，吕布能射中这晓之啊！如若射不中，射不中再说吧。嗨。啊，刘备自然那是全凭温侯啊。纪灵一想，纪灵也不信呢，你既然这么说了，那就怎么办啊？是不是？哎，我且做个人情，我料他射不中，闹着玩呢，这不胡扯吗？哪儿跟哪儿啊，到时候射不中，十有八九他没戏。哎，我还没见过有人能射150步那么远呢。真正说那儿站一人，你射中那人，那箭到那儿，那箭力都不足。甭说你到那儿，你还能箭透画戟的小枝，你吹什么呀？哎，到时候你射不中，我们两家这么一厮杀，你呢也没话可说。行啊，那就凭温侯之意。好。吕布是朗声大笑说，今日之事就尽在天命，来，你我三人回帐，就再各举一杯。吕布砰，左手拉住了纪灵，右手拉住了刘备，三人回到帐中，各自在桌前端起一杯酒。刘备和纪灵拿着这杯酒都不知酒之滋味啊。吕布高兴，吕布端着这杯酒来，你我三人是再饮一杯，满饮这一杯酒，酒杯往这儿一搁，来来来，就出得帐前，抬我的宝雕弓来。有军士就给吕布抬来了他的宝雕弓。吕布拿过这弓来，活动活动身上，拉这弓弦，嘎吱吱吱吱拉开，嘎一个嘎吱吱吱吱拉开，连拉三个满弓，活动活动身手。好，走兽湖里边是取出凋零箭，看这凋零箭啊，前面这箭头啊是三棱之态，是光滑剔透，又有个别名就叫三棱透甲锥。吕布把这三棱透甲锥这杆凋零箭就搭在弓弦之上。纪将军，使君且看这一箭，嘎吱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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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吕布拉开这满弓，前把如推泰山，后把曳弓弦，弓开如满月，箭走似流星，嚓！一撒手，嘘，啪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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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，真脆呀！这凋零箭正从方天画戟这小枝之中飞过。嗯，好，旁边这军士看得清楚，满营的喝彩，哇，好啊，温侯好剑法，温侯神剑呐、啊！一箭是箭透小枝，吕奉先把手中这宝雕弓嘡啷啷往地上这一扔，双手一掏雉鸡翎，仰天长啸，啊哈啊哈啊哈哈哈哈，二位就今日罢兵。各位，这就是吕奉先辕门射戟。有道是虎金弦响弓开处，雕羽翅飞箭到时，豹子尾摇穿画戟，雄兵100000脱征衣。吕布这箭太棒了，
这个方天画戟戳在那儿，一见力透晓之。原文设计这回书说到这儿，也就差不多了。今天开书之前呢，跟大家说了，这书呢确实不好说，宁说长书不说名书，是不是？尤其对于像我们这样的业余的这个评书演员来说，能耐不高，水平有限，说段名书，因为三国演义里边很多的这个桥段，单一桥段是被很多名家拿出来在大舞台上去演的，人家没前没后就说这一段，比如说这个三战吕布是吧，比如说斩华雄，比如说博马坡，比如说张飞战马超，比如说今儿这段辕门射戟，很多的名家都说过，所以呢这个说这段书呢，之前也说了心理压力挺大，就怕说不好，准备这回书的时候呢，也搭上现代啊，确实是高科技的时代，网络特别发达，所以准备这回书的时候呢，做了很多功课。我呢，把这些当世的名家呢，可以说啊，这个说的这段辕门画戟，您就在喜马拉雅上面您就搜，这个辕门射戟，您就搜这段。各位名家说的我都听了一遍，我听听各位名家是怎么说的，争取呢咱们博采众家之长，这回呢说的热闹点，然后说的呢有意思点，这几位名家啊，我给大家大概数数啊，头一个我就听连阔如先生啊，那是老连先生，现在连丽如先生啊，这个也就是王月波的干娘啊，连丽如先生大伙都叫小连先生，其实小连先生也80了啊，老连先生早就不在了，老连先生是北京评书可以说开山一派的这个重要的人士，老连先生，我听老连先生的书，从当时那个背景，因为那个书啊你一听就是得有50年代啊录的，50-60年代录的，从连先生那书里边呢，你确实能听出呢，就是北京评书特点就是评得多，他能评吕布的性格，这些人是怎么回事，这些呢，像出了北京出了山海关，东北的评书名家们一般不这么说，但是老连先生呢，连阔如先生呢，他这说书呢，他呢拖长声，他说的很慢，他拖很长，大家可以听一听，他到什么地步呢？他是这么说，他说人基本上是连名带字儿一块儿说，每一回都得说吕布吕奉先是虎踞徐州，此人就是豺狼之辈，夺取了刘备刘玄德的徐州之后啊，袁术袁公路这么一想，就给吕布吕奉先就送来了20万斛军粮，吕布吕奉先接到这军粮，他就是这样，你知道吧，我一开始吧没有用，我一开始我有一度我觉得我能不能快进，你知道吗，让他就是语速能够稍微提一点，但是老连先生就是他这一回书20-30分钟啊，他一直是这个语速，我就这么慢，他就这么慢，后来我想可能在那个时代解放后，刚解放后，尤其或者是解放前，其实老连先生在解放前就已经是在北京人家有腕的名家，就号令一方，在天桥或者在那时候的书馆里边这么说书，大家呢还是闲散的时间比较多，那时候到天桥来都是早上上附近干活，都是闲人，早上扛包干活，干这么一上午活，干完活了之后呢，一天比如我挣这么2块钱，挣这么2块钱，我就在天桥呢，我就看各种的买卖和把式，是吧，这儿我看个这个金枪刺猴，我看着高兴高兴，那儿我看个顶大顶碗，那儿我看个顶翻的玩翻的，是吧，这儿扔个1分，那儿扔个2分，这儿我听段相声，到那儿书馆我进去我听段书，我这个
两分钱我买杯茶，嗯，我往那儿这么一坐，哎，这个到晚上晚吧晌，哎，上澡堂子洗个澡，然后挣这两块钱，他一人花个五毛，剩一块五，买上吃的，晚上回家给全家这第二天就吃穿用度全靠这个他挣这一块五，到第二天早上照样天桥继续跟这儿这扛包，还干这个，所以他有大量的闲散的时间，我是这么想，哎，人时间有的是，所以往书馆里这么一坐，或者说撂地说评书，我就慢慢说，没有人恼你。哎，所以呢，也可能那时候评书演员就是这个口呢，就稍微的慢这么一点，嗯，是吧？哎，听完这个老连先生之后，我听这个谁，听这个单老先生，单田芳单老先生，单老先生那这个就太有特色了，因为东北的名家，嗯，是吧？而且呢，单老先生说哪个，哎，说谁都有这么一段。吕布这一听不乐意了，咵嚓，脸蛋子就掉下来了。啊，脸蛋子就掉下来了，嗯，哎，是吧？吕布这么一抬手，从腰里就把这三八大盖拿出来，这是啥玩意儿？你知道我听单老说书，说谁都像张作霖，嗯，你知道吗？单老就是您，这是吕布还是吕正操啊？你知道吗？这是吕布，真的，嗯，吕布的这脸蛋子啪嚓就掉下来了。好，这吕布啊，吕布大脸蛋子，吕布漂亮啊，嗯，是不是？嗯，哎，粉子路的这么一个小生的角色，这脸蛋子也掉下来了。安西教练，哎，所以听这个听单老说书呢，他也挺有意思啊。哎，这个听完单老呢，这个你再听袁阔成先生，哦，听袁老先生，哎，袁阔成先生，您一听袁先生说的那个说的这个书，嗯，那就是什么，就是你一下你的感官就为之一振，为之一新，哦，因为在那个时代你看啊，这个谁呀，啊，袁先生，嗯，袁阔成老先生，其实呢他也是东北人，哎，他是营口人，哎，后来久居在北京，但是袁先生的书呢，就既无东北之音，嗯，也无京津之俗。哦，您要听单老，嗯，包括刘兰芳先生，嗯，啥时候你一听，嗯，还是东北评书，他有那个东北音，嗯，袁先生没有，嗯，是吧？非常的清爽，嗯，哎，朗朗上口，是吧？但是呢，他久居这个北京呢，嗯，他又没有这个北京那个俗劲儿，嗯，没有那个油劲儿，叫京油子喂嘴子，嗯，没有那么，哎，你听北京的评书演员，包括天津的说书的演员，嗯，有他们本地的特征，嗯，袁老先生又没有这个京津之俗音，是，哎，嗯，所以他这个嗓音一说出来真是流畅高雅，就声声入耳，嗯，哎，就他这个发音，就他这个讲述的方式，就在以前，就在多少年以来，嗯，就说评书演员这个行业里边就没有，咱还甭说他说的内容是什么，您说袁先生说的他这个评点的怎么样啊，或者是他说的方式怎么样，甭说那些，嗯，哎，就说他这个嗓音，就说他表达这个形式，占四个字儿，袁先生四个字叫漂俏快脆，嗯，又漂亮又俏皮又快又脆，嗯，听着就那么痛快，嗯，哎，所以这就是这个袁阔成先生，嗯，就袁阔成声音这个的华丽程度，嗯，漂亮程度，说实在就到今天，嗯，就是评书这个行业里边，那以我的粗浅认知，就是没有人能够超越。哦，你可能有的评书演员在别的方面能够去超越他。嗯，哎，比如比他评点的好，或者故事讲的好。嗯，啊，但从表达方式，从人家那个嗓音，从人家语言的华丽程度，包括语言的表达速度上来说，嗯，你超越不了。所以有时候听这个袁先生的书啊，我就想起来我们这个行子里边，体育解说这个行子里边，嗯，宋日雄宋老先生，哦，
你看宋老先生后来到了电视转播时代，因为宋仲雄老先生人家原来是在中央人民广播电台，人家呼台号中央人民广播电台中央电视台，中央人民广播电台中央电视台，台湾同胞们，海外侨胞们，我们现在是在北京工人体育场给大家现场直播，是吧？是来这个，嘿，哎，包括宋老先生说女排，后来到了电视时代之后呢，有些人挑人家的刺儿，说他跟不上时代，说你说的那个都是啊，是吧？一号位把球怎么垫起来，二号位怎么着，三号位怎么着，你说的都是我们从电视上我们能看见，那意思你好像不适应这时代，是吧？你能不能说点我们看不见的？因为人家宋老先生师从张芝，人家是从电台干出来的，是，哎，你要看到人家的伟大之处，甭说那个时代，就说到现在，所有这些干解说的，从语速、从表达的流畅程度和华丽程度上，就无人能与宋日雄老师比肩。这个行业里边，这话不是我说的，这话是孙正平老师说的。所以今天在这儿呢，咱们说这个《辕门射戟》这段书，我作为一个职业的体育评论员，作为业余的评书演员，我一向袁阔成老先生致敬，二向我们这个行业泰山北斗宋日雄老师表达晚辈的致敬。吕布把宝雕弓往地上这么一扔，说此天令你两家罢兵，来来来取酒来，大家各自是满饮一杯。刘备暗称侥幸，侥幸啊，今天啊，是逃得性命。纪灵不干啊，纪灵说那您说不打就不打，我也没辙，但是我回得家去如何向我家主公交代？吕布说不忙，我且给你主公是写上书信一封，你回去就全说在我的身上。纪灵无奈，只好是带了吕布的书信是回归本营。刘备各自回营，刘备带兵回小沛，吕布带兵回徐州，就按下不提。纪灵就自领兵，无奈是回转淮南，回到淮南寿春，跟袁术、袁公路这么一说，袁术啊，不由得气得三尸神暴跳，武陵豪气腾空啊！啊，逆贼吕布拿了我200,000斛军粮，竟然不给我办事儿，还救得刘备这一条性命。为今之计，我不如起兵是攻打吕布。纪灵说：“吕布，胯下马，掌中画，敢方天戟。这回我可真算见着了，那真是世间的神射，纵横神勇无敌。我军出马不是那吕布的对手，主公勿忧，一计不成，还有一计。”我这儿有这么一计，名叫叔不见亲之计，主公再行此计，必可离间吕布和刘备，我等那时再攻取刘备不迟。袁术闻言，即按纪灵之计，要行这叔不见亲之计，到下回陈规说破这一计，吕布悔婚，这才有吕布兵破徐州，刘玄德兵敌许都，曹孟德一打宛城，典韦救主，精彩的故事咱们是下回再说。